刚我那只看了他的高刚。看一下，开玩笑，妹妹也会打。啊，没事，只是撒娇。好可爱的，我不想走。可是它有点痛，可是没事。哇，太了，太了。看看，你看高刚。没事啊，我跟你保证没事。那上次也这样啊，好可爱。去的，去的，该去脚了。哎哎哎，对，你看宝宝都没跟他一起，你在骗人啊。因为脚底穿到，不然他脚怪怪的。